民进党党纪罔顾时事，点刀黑板，公然让中国统一失败，第七十五年，政治既信恶劣，用心十分险恶，身为中国人，死为中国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，祝大家2024年新年快乐。昨天是跨年夜，对吧？那中国各地啊，包括上海，不知道小粉红都在中国的哪一些地方跨年呢？像是中国各地，包括上海、重庆、武汉等等大城市啊，都取消了官方举办的跨年活动。其实从去年解封开始啊，上海就没有所谓的烟火秀，以前还有嘛，对吧？那今年亦是如此，连官方举办的活动通通没有。那各地也贴出了警示，严禁燃放烟火。当然了，除非你在什么偏乡农村地区啦。但是啊，我们在推特上又看到了，又有小粉红拿着烟火去射贡安了。这个状况啊，在今年的春节哈，农历新年，我们还会看到，真的非常可怜哈。我们看到杭州这里的商场啊，在快要跨年倒数的前几分钟啊，关掉了大荧幕。重庆也是啊，没有官方的活动啊，人民自发性啊，在街上倒数等着跨年，完全没有这个官方举办的活动啊，演唱会什么，通通都是在什么呢？各地的电视台啊，官方里面电视节目啊，演出。那当然，很多这些演出可能都是录好了，预制录好的，对吧？有没有现场活动？我觉得那个氛围还是差蛮多的哈。那像是成都跨年现场啊，有个女生挥舞着彩虹旗被警方给制止了。那反观我们欧美日韩台湾啊，都有大型烟火秀，你想举什么旗子就举什么旗子。那当然，中共说这是什么环境保护啊，以及民众的安全啊，所以不举办官方活动。然后昨天上海也因为严重的雾霾啊，让上海的迪士尼啊也取消了烟火表演啊，唯一让大家享受到烟火秀的地方啊，没有烟火了，所以让很多这个前去上海迪士尼跨年的人啊，非常的恼怒，对吧？你这里也没有了，然后上海官方的也没有了，但问题就出在这里啊，为什么好大喜功的中共近几年不放烟火了？当然了、啊，中共说什么是因为2014年那个外滩的踩踏事件，所以我干脆之后就一刀切禁止，这跟中共所有的政策一样，我要怎么解决发生的问题？哎，全部都不做了，全部都一刀切。小粉红别急着反驳，等一下圣上会亲自来反驳你。中国沿海各地的政府税收都要拿去上缴中央，对不对？然后中央再拿去补贴20几个负债的内陆省份。所以你看到今年啊，经济下行非常的严重，尤其是中国今年的制造业 PMI 暴跌，对吧？那当然了、啊，台湾也有受到这个影响。所以啊，不要再说什么跟中国集体绑在一起了，说了好几年哈，台湾是自由市场，你要跟中国做生意那是你的自由，但已经跟你讲风险在哪，你自己也要知道，中共是一个政治挂帅的国家，今天给你优惠，明年就可以给你养套杀。所以中国的一些制造业衰退啊，原物料衰退，对吧？那一些台商早在2021年、2022年看到风险，转移设厂，在台湾当然也有一些原物料的供应商哦，看到这个风向哈，找到一些新的客户，然后转移东南亚啊，这些应该都要是任何创业的人应该有的风险评估。那试问今天台湾依照国民党路线跟中国全面的绑在一起啊，美国贸易战之后啊，从2018年开始，你觉得台湾经济会有到今天这样的地步吗？我们的股市台股可能跟中国的 A 股一样惨啊，而我们有很大的机会走向跟中国一样的通缩，失业率大涨，但事实上并没有嘛。其实观察台湾今年呢、啊，我们内需也是算蛮强的、啊，所以为什么今年我们也有通膨？因为我们经济在动嘛。当然没有英国、美国内需这么强，然后通膨这么严重，对不对？但其实我们要思考的是，台湾在地的观光业，我们要怎么留住台湾人的内需？我们要怎么更留住台湾人的消费？为什么大家宁愿一年出国个一两次、两三次都很少，再到台湾其他地方去旅游消费？不是台湾人穷，台湾在世界货币组织，这是联合国的哈，他们统计2023年最新的购买力评价图表中，台湾啊位居第14名，这代表台湾人的薪水与比我们排名落后的韩国人跟日本人相比，我们的2万美金跟他们的2万美金，在自己的国家购买的东西，我们能买到的东西比他们更多。所以台湾一些观光业者真的要与时俱进一下哈，这不仅仅是中央政府观光导向的问题，也是在地政府营造当地观光的氛围，更多的还是在地人共同商圈营造的那种永续经营的那种概念，合理的住宿品质与价格啊，这也是蛮重要的。尤其是我的家乡花莲啊，我真的懒得再说这一点了。当年啊，这个中客中资啊，全面大量的来台之后，很多人就看到这个商机，反正中国人不需要做这么好，反正我有关系，一条龙迁来我的饭店住，住得很烂也没差。所以当然啊，在我们观光产业转型其他国家的时候啊，这些人当然就倒闭嘛，不倒闭的就说啊算了，
那我就改削台湾人，我改削欧美人，那人家不是盘纳嘛，人家自然就不会去你那边住嘛，对吧？所以我懒得再说这一点了。我们讲回中国政府没有钱的问题啊，什么环境保育啊、维护安全都是借口啦。而圣上在昨天的跨年预录节目中，他坦诚了，我们中国企业经济压力很大，民众生活困难，一些地方还受到水灾、风灾，他都铭记在心、牢记在心。可问题是啊，这些很多都是你造成的。企业经济压力大，是你选择跟美国打贸易战，一带一路大烂尾。意大利前几个礼拜不是宣布正式退出了吗？阿根廷前几天也正式宣布不加入有中国在的金砖国家。我们可以看到最近外媒指出什么？上海最高的大楼入住率只有 30%， 难道这不是大烂尾吗？你有能力盖出高楼，你却没有能力让这间大楼有 80% 的入住率。我们不要说 80% 了，你们连 50% 都没有。那当然大家可能不知道到底一栋大楼入住率要到多少才是常态，跟你们粉红说一下，你们看不起的101破破烂烂的大楼，101啊，它的出租率在95%到96%之间，你们才30%不到，那何必盖这么高的面子工程呢？关于圣上提到的民众生活困难，我们带大家来看这段影片。有钱，但是他也不敢花，不愿意花。您怎么看待让人愿意花钱？我们觉得2023年呢，实际上我们在整个推定经济稳定增长的过程中，就是要给大家一个信心。同时呢，我们也在通过政策的这样一些推动和一些这个改革的措施的，能让老百姓的消费环境更加的这个完善，让他有钱敢消费。那么再有呢，就是我们要创造新供给，让他的钱能够花得出去。我们看完这段影片，确实经济通缩的表现之一就是民众不敢花钱，那进一步的又让企业政府收入下降。但这部影片忽略掉更多的问题啊，是外资离开，各地烂尾，楼市起，银行暴雷啊，这是一个结构性的崩坏哈。这很大一部分是中共官员啊，把钱拿去乱玩啊，教唆银行乱借贷给建商，对吧？然后建商又断供，因为碰上特色管理。而这些拍片的人心里都很清楚，造成中国一系列经济最大的问题就是政治原因造成的，就是中共的体制跟圣上的独裁导致的。你想要让民众对未来有信心，敢消费。有这样的环境，那你中共就放权，你不然就下台。你看越南，它也是共产党体制啊，但人家有最起码的司法独立，对吧？连圣上前几个礼拜都跑去越南求合作，还被忽略啊。那个影片相信大家都看过。中国的声明稿啊，也强调我们跟越南是命运共同体，结果越南的声明稿删掉这个命运共同体，只说哦可以跟你合作。命运共同体跟我愿意跟你合作，这是不同的面向。对吧？命运共同体就代表，你今天中国完蛋，我是不是也要完蛋？那我发表命运共同体就代表我跟你是马吉，那美国会不会来制裁我？那完了，美国制裁我，越南就完了。我越南好不容易熬到中国制造业衰退，转移到东南亚，我越南在跟你抢市场，我还跟你什么命运共同体啊？帮我的人是美国啊！再来，一些地方啊发生水灾、风灾。这就是你嘛，还需要讲吗？为了保雄安新区，让不该被淹的涿州、霸州被淹，尤其是涿州水完全退去，花了多久？一个半月还是快两个月，对吧？你看到台风对华北地区的滋扰 ，OK， 你没什么经验，没问题。但下一个台风、下下一个台风是不是接踵而来？那你还不学乖？下一个台风来的时候，你继续用涿州、霸州的模式办理？那根本就是小学生治国嘛。我们从今年圣上的演讲也可以看出，圣上在去年的党内斗争是非常惨烈的，不仅亲自提拔了秦刚，背叛了自己，中共国防部长李尚福不知去向，火箭军正副司令被消失，李克强的 S， 那党内压力是非常大，所以圣上今年意外的承认这些中国的问题，也是拉下一点面子，下罪己诏。小粉红一直在说社徒日记89一直在造谣关于中国方面、中国经济方面，你们圣上已经坦诚了，所以圣上造谣对吧？当然了，圣上在最后一刻还是说了中国经济持续回升向好，然后他又在最后一天呼吁中国驻外大使的官员们要敢于斗争，善于斗争，当一个外交的铁军，所以跟国际脱钩是必然的结局，只是缓与快一直在朝这条路走啊，但表面上又不能对欧美明着说，对吧？但是我对党内又下令，你就是对欧美，你就是要战狼外交。我经济上表面上发出的文章是希望外资来投资，但是你实际的政策、你实际的操作又不是这样子，对吧？那当然，事实上想打造一个内需强劲的中国，不用靠欧美。但问题是，
中共，你应该趁你还有钱的时候做，从2006年、2008年就要开始布局啦，因为布局需要时间嘛，你还要这个过程嘛，那你起码2018年可以慢慢有这个架构出来吧？但你没有，你是在脱钩之后再做你的内需，这有点奇怪吧？我们可以看这个列表，美国内需这几年啊，占比它的 GDP 68%到70%之间不等，那进出口占比24%哈，那中国内需只占了37%。进出口占了38%，我们这个进出口扣掉就2%多而已。而中国最大的经济结构是政府或民间单位的投资结构，对吧？所以中国进出口下降，内需疲软，中共今年印钞又不借钱给民间企业投资，大部分给的钱都是给谁？自己的央企国企啊。如果拿掉政府投资，你看中国今年的数据会更惨哈。其实你看那个什么中国什么几百强企业，多少是中国政府扶持的，多少是中国政府这里面投资的国企央企啊，自己的私人企业真的有占比到多少吗？我们对比一下就知道了，中国一个泱泱大国内需只有37%，对比美国的68%，将近输了快一半呢。我们再对比台湾的45%，连台湾都还有45%，中共真的是做得很烂呢。通常来说，像我们这种小岛小国啊，还被政治打压哈，非常仰赖进出口贸易啊。当然英国比较例外哈，因为英国是这百年资本的老国啦，所以台湾在进出口比例占比非常之高。但中国在被制裁进出口之后啊，外商撤离之后啊，我想请问你，中国要拿什么来稳定经济？数据都摆在这里嘛，小粉哦，你在凹啊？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不喜欢记得一定要帮我封锁，我是八小，下次见了，拜。